补胎正好拆开了轮胎，给大家讲一讲为什么我们有时候起步的时候会崩的意思啊。这是因为我们的电子刹车啊，电动机带动一个顶住哈，然后把我们的2块刹车片，这个就是刹车片啊，把我们的2块刹车片顶住，顶住以后一直是咬合在一起的，夹在一起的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停的时间过长，我们的刹车碟上啊是铸铁的，会产生锈迹。所以说有很多网友你看到刹车碟锈了的话啊，也不要太过于担心，这是正常的现象。那产生锈迹以后，我们的刹车片和刹车碟就可能会粘合在一起，并且这种粘合是很紧的。那我们起步松开电子刹车啊，这根顶住退回去，那这个制动片上是没有一个向内夹的力了。但是由于这个锈迹哈，由于长时间的把它2个人结合在一起，它已经分不开了。这个时候车子已经感觉到我们的电子手刹松开了啊，前轮在往前转动啊，车子动力已经传输到前轮。那这个时候它要走，它不让它走，所以说它就产生一个拉扯。在拉扯的过程中，那前进的力量肯定是很大的呀，刹车片和刹车碟脱落啊，就会产生崩的一声啊。这个就是我们停放时间过长以后，松开电子手刹起步的时候后轮崩的一声的原因。其次就是我们在拆掉轮子能看到刹车碟的时候啊，确定是冷却的状态，用手摸一摸啊，看看有没有一些凹槽啊，是吧？凹槽的话，基本上是你在刹车的时候有小石子、小沙子进去，长期摩擦啊，会产生一个噪音啊，也会把整个刹车碟给磨下去很深的凹槽啊。我这个还算是很平的，也可以检查一下自己刹车碟的厚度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这个是68000了，马上7万公里的一个厚度。同时也可以看看我们的胶套啊，7万公里了，我这个胶套还是有一定的磨损的哈。这种磨损就带来你后轮的数据的一个变化，有可能产生更大的偏磨。实际上我们的后轮刹车是分2套系统的啊，这个是从我们前面刹车泵里面出来的油管哈，我们的刹车是通过油液来通过挤压两边的活塞，活塞再给力给到刹车片，把它给夹紧的哈，达到一个刹车的效果。这是前面的油液过来的管路啊，同时我们的电子手刹是一个电动机啊，带动一个顶住我们的刹车片，把它给夹紧。还要检查一下我们的避震器啊，有没有油迹啊，有没有漏油啊，是吧？防尘套有没有破损啊？其实这些都是需要自己注意的问题。还有很多粉丝反映后面异响啊，就是车子刚启动，然后我前面打方向啊，有可能要挪位，那后面就会产生吱吱吱吱的响声啊，这是因为各种胶套啊，因为你前面是吧，我们车辆是一个整体，你前面在摆动的时候啊，你后面也会产生位移，那产生这种位移的情况下，后面又有电子手刹固定着，所以说这些胶套啊这些连接件啊都会产生一定的噪音，这是很正常的现象。拆掉后轮胎要检查的部分给大家大致讲完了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是明司机，欢迎关注，也欢迎大家加入我的粉丝群，一起研究帕萨特。